对郭先生来说，我想过去你看那个他的保释一些文件里面可以看出来在里面有生病、有牙疼啊，有各方面的，好像从那文件里面也看出来，就是医疗这一块就没有那么及时，所以说可能他本人来说也是有一定的这个伤害。这个政府方面大家能看到，但是呢，更大的方面，他过去有讲过，就是更大的方面，实际上，美国的监狱跟这个中共的这个清风看守所的监狱，或者是中共的监狱，那完全是不是一个级别的。我们可以用他的话，就是一个是人性的，一个是非人性的。对，你在中共那个监狱里面，可以说这个中共的监狱就是猪圈，就养猪圈，就人在里边，你没有人权。没有，不仅是没有人权，然后人员混杂住在一起，有些是郭先过去爆料有说过嘛，有什么政治犯，有经济犯，有刑事犯，是什么吸犯都毒犯对，什么？吸毒犯、杀人犯都弄在一起，他不像这边，他会分开，哦，这边是分开的，对现的，这个在。他会不同的情况会分开，所以说那个中共那一块，那这个不仅是这种里边内部的这个混杂，第二个就是管理的人。用郭先的话，就是在中共那个管理的人，那就是人渣当中的人渣，就完全不讲人道，完全是黑帮化、黑社会，就完全没有人性了。要打就打，要骂就骂，要欺负就欺负，就什么都来的。那在美国这边，相对来说，用他说的这个经历了一段时间，他就发现你再怎么样，在 MDC 里面，他各方面他是有体系的，他是有你的基本的人权的保障的。你看，像过去郭先生可能经常现在甚至每天都要见律师。你在中共可不是你想见律师就见律师的。这个我们过去从很多人的身上我们可以听到看到的，他不是说你想见就见，不是说你想要什么就有什么。在美国，你基本的生活物资，你自己也可以买比较好的。但是你如果买不起，有些人真没钱，没钱买不起，他会给你最简单的保障，他会给你提供免费的这种基本的这些物资。哦，就是哦，MDC 它有对，这美国的 MDC，我听说这 MDC 在美国监狱已经是最差的了，就可能其他地方的监狱比这边 MDC 要好一点，但是依然它会有这种基本保障，然后里边的警察呀，你包括里边的其他的一些犯人，就基本上大家都是比较友好的，就你基本上。我没听他说，我没听这个传出来信息说有这个警察打犯人啊、骂犯人啊，就在美国这边，这个至少他在经历的这个没那听有说犯人打警察啊，对，有，这是有，对，这人权对也对太那什么对，但是你在中国，你有听说犯人打警察吗？对呀、啊，我说那天听说这反过来，在中国是不可能的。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这个区别，就是人性非人性的，至少在这个，然后在物资啊，在人权的保障啊，在你的基本权益保障，有律师啊。第二个，你看我们过去有听说郭先生打电话，每个月他的犯人都有500分钟的电话。free 的，而且是免费的打出来，可以给家属啊，给你朋的朋友友，啊，对对对，就是这个这些，你在中共他是没有这些权利的，这个有很大的这个很多的这个区别。然后，定期的他你可以买东西，有时候小卖部他那有小卖部，对，我听说就是像他可能每个月一次还是两次，就是有外面的人过来到这里边来卖，然后大家可以订购，哦，对对对，就是一些物资，就是你有钱。你生活品啊，什么对对之对，类你有钱，你可以买一些生活品啊，买一些就是要用的这些东西，甚至买一些衣服啊等等的，它是可以的。你在中共，我几乎没有这些可能性的，甚至里边，什么你要想洗澡啊，冷热水什么都有，你在中共是没有的。他至少说，至少郭先生说，在清风看守所是没这种条件，是绝对没有这种条件的。所以在美国，可以一个是人性非人性，第二个就是它是有体系的。就在美国，它是有体系的，就在监狱里面，它是有体系去管理的。你里面有摄像头，要保证这个犯人的基本的这个权限，是吧？有保证他们的这个法律的权限等等的这些，它是有保障的。它不像在中国，所以在这个方面来说呢，就完全不一样。第二个就是还有一个更大的区别，就是郭先有在说，过去像在这清风看守所，很多犯人这里面是看不到希望的，是没有希望的，是吧？因为黑嘛。但是在美国，你像他们在这个 MDC 里，或者是这些犯人，他们是有希望。大家在这个可能私下里在探讨的是，哎，如何去减刑，如何去那个更早的就出去，更早的自由。
就大家带着这个希望，因为你有基本保障嘛，你有权利，你有你有律师去辩护，你有机会去上庭，是吧？是的，所以导哥，您说的这个就让我想起那个 Tucker Carlson， 他前一段时间就是采访了一个，就是做过监狱的一个人，他在里面还写书呢。嗯。然后有些人在监狱里面，他还这个学习呀、还写书啊，还教人这个什么算算术啊，什么之类的。对。所以他们就是真的是一个非常那个人性化的。对，你像郭宪过去也提过，他还在里面报那个学习班。有什么哈佛班、耶鲁班？是吗？那个、有里面有教材，你可以上、上可以学。然后第二个就是还有什么呢？祈祷，他在里边，他警察或者是里边狱警有祈祷的房间吗？对，有专门的祈祷的房间，或者说你可以要求在，哎，我要祈祷，然后他就会给你腾空一个地方，嗯，你可以做祈祷，就等等这些。我就总的来说就是，就是在美国这些犯人，他都有让你会有尊严的。在生活有尊严，然后有希望。对，对，你在中国，你怎么会有尊严？你什么都没有，什么权利、什么人权都没有。咱们见律师、见家人，像我们在网络上有了解到，或者说有国内有了解到，有些人连见家人几年都见不到家人，而且就失踪了，就对你根本就联系不上，不知道人去哪，都不知道在哪里，是吧？是。所以这个差别是非常大的。嗯，